教小朋友的这首歌叫做《嘿喂》。哦，那小朋友现在赶快站起来，跟着我们一起唱唱童谣，跳跳舞喽！猴子们到底都在干嘛？这些小猴子、大猴子们啊，在树上爬上爬下的，玩得很开心哦。而且大猴子跟小猴子还互相抓狮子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我懂了。小朋友，你也了解了吗？不过啊，这首歌里面有好多的词我都听不懂哎，苹果姐姐可不可以来教我们呢？当然可以呀，彤彤姐姐。那现在我们就一起去看看要学哪些客家词语吧。走了。书拔，树枝，书拔，树枝，雕公公，荡秋千，雕公公，荡秋千，揭上揭下，揭上揭下，爬上爬下，小猴的，小猴子，小猴的，小猴子，減，要求，減，要求，色馬，狮子，色馬，狮子，耶！小朋友是不是都学会了这些客家话了呢？是。好，那苹果姐姐考考小朋友哦，嘿喂是什么动物呢？猴子。哇，小朋友好聪明呢！那现在跟我一起说猴子，嘿喂，猴子，嘿喂。哇，小朋友都学会了。现在让我们再唱一